小的时候我都很爱画画，我涂颜色啊。长大之后我就想说，我想往这个方面去做，工作了很久，工作到回来就把我们的品牌建立。如果去形容它，这是蛮简单的，就是把每个人的内心的狂野带出来。像我家里有一点花，但是我很多一些家具啊，我什么样的部分，我会用比较简约性的东西跟它做个搭配，因为每一个人的家里会很不一样，很难去符合每一家这个 LG Signature 这一个系列的 design 可以做到这个事情。每个产品有需要自己的一个美学的一个部分。我个人觉得说它真的很漂亮。当然，我觉得洗干净之外，很注重说要怎么去洗，什么温度去洗它，去保护它。它有个自动模式，是它自己会侦测你摆了什么东西在里面，所以它会用这一个部分去做一个最好的一个 setting。全部的洗衣这个 liquid， 它自己会测试好，来刚好它要用多少，它自己会加在里面。你只有把它加在它这个盒子里面进去里面，都是自动的。它还有一个 twin wash 的这个功能，它可以把我觉得一些比较可能 delicate 的东西把它分开，同时在进行。所以这个功能是我最喜欢。普通的洗衣机都是用高温烘干。它是用一个抽丝型的烘干模式，很像把房间的水慢慢在抽干，它是比较温和，可以透过你的手机，可以跟它做一个 link 这样子。我觉得未来的时候就是应该是这样子一个 cutting edge 的产品。最 crazy 是真的这个 twin wash 两台洗衣机变成一台洗衣机是一个很大的一步，但它真正的有想过用洗衣机的人的困扰，它把它真的解决。我觉得满分了吧。